一年365天，总要有一天疯狂一下。跨年给了最好的理由，启动跨年环岛快闪计划，清晨杀到三貂角等日出，深夜已经在鹅銮鼻看星星。东北角的曙光，极西点的夕阳，极南点的星轨，24小时内挤满东北西南四极点灯塔戳章，只要有冲劲就可达阵。或者直冲东台湾看日出，找来在地人带路，给你花莲人追日7种私房玩法，带你到部落华州爬树跨年，在海中央迎接2017年第一道曙光超酷，或者攀上大树眺望海面上的日出，都是叫人难忘的体验。回到彻夜狂欢不睡的城市，是饮食男女的享乐天堂。从圣诞到跨年档期，饭店跑趴或者找间深夜食堂大啖美食美酒，跨年嘛，任性无罪。